今天是第2天，外面在下雪，飘雪，超梦幻。然后我们要去吃早餐，明天8点就要集合，我们要去北海道大学吃早餐。这个鲑鱼软饭超酷的，出来了，新的一天，对，新的一天。今天一样很冷啊，我要去开金曲箱，惊喜箱，超漂亮。超级漂亮，非常的。Go out with 有我正在录because in my phone and I will post the video on my YouTube. OK. Yeah， 我有日本的这个即兴演出。Yeah。北海道厅，这是人家说到日本一定要喝的奶昔，超酷的。我们要来玩玩看，期待已久的机器，我要来用它，开它。耶！这是那个 Sapporo 电台，一个很高的红色白色的塔，超级漂亮。好大，超级大！李小璐商店街，真的来到了这儿，平常都是在网络上看到的。耶！一兰拉面，道地的哦，要排队。我们日本学伴突然开始讲西班牙文，你也会 ？Rocket。今天天气超好，那个路上的冰其实都融化很多，然后都看得到路面了。你看，我们今天踩的地板是黑色的，昨天踩的都是白色的。这里好像是一个舞场，旧札幌学校演舞场，然后它就是一个。还蛮可爱的建筑，看这是它的地图，然后它是长这样，很可爱。然后还有一个时装楼，因为我们学伴有学生证，所以就不用。那我们现在进来这边，它是一个展览场。哇，它2楼长这样。像一个教堂，超可爱。这是三丽鸥跟北海道的一些景点，超可爱。下午4点快半，现在要走入去一个厨房，就是那种租借给别人办活动的厨房，然后大家要在那边一起煮饭。再多一点，因为我知道这样。好。好耶！回到饭店了。刚才就是台湾没有看过的。我们要晚上去推个对啊，嘿嘿，耶！半夜来逛，这边超多东西，平常 7 要卖80-90块的，这边都差不多50多块。咦，采雪日常，来。吃哈密瓜，现在是晚上11点51分。哎，这当然要录啊，哈密瓜哎，北海道的哈密瓜，冰了一点的哈密瓜。对，其实它是昨天的，它冰了一点。好吃吗？非常好吃。要不要扫一下同学？帮他做问卷。不要在我床旁边